曾经用这个处方治疗10几年的咳嗽，气喘一下就好了啊。色甘麻黄汤呢是寒饮咳嗽，也就是说，你如果是看到热，就根本不可能是色甘麻黄汤，一定是寒饮。那寒饮的咳嗽呢，肺呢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，比如说吸气，它吐气就吐不出来，因为肺就张在那边没办法吐气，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，因为是寒饮，所以病人一定没有口渴，对不对？一定寒饮，然后舌苔是白的，好。那一般来说，只要有咳嗽，我不管你是虚热还是寒饮，大部分都晚上3点到5点都是会醒过来，不能睡觉，就是因为这个肺里面有问题。今天只要用对，非常好用。